用自己习惯的方式把自己带到一个放松的意识状态。用坚定的意念宣告，我要用这次的冥想平息对扎波罗热核电站的攻击。呼请来自其主要源头的紫罗兰火焰，在自己的周围形成一个保护圈，并且在冥想期间和冥想过后保护自己。呼请紫罗兰火焰转化一切不服务于圣光的人事物，观想银河中央太阳发射出一道粉红色的光柱，观想光柱穿过自己的身体进入地球的中心。观想粉红色的圣光流经你的心轮，通过你的双手发送给
涉及到扎波罗热核电站运营还有安全管理的每个人。观想，所有对核电站的攻击都得到平息。让粉红色的圣光持续的流动，疗愈全世界所有的冲突。呼请女神的临在，保护扎波罗热核电站免受任何的伤害，防止任何核辐射伤害的发生。观想这个核电站处于安全和受到保护的状态。
呼请女神的临在，将和平与祥和的能量发送给涉及俄罗斯、乌克兰还有北约之间所有尚未解决的状况，以及卷入这些状况当中的每个人，尤其是保护平民百姓免受乌克兰军事冲突的影响。让这些能量持续的流动，疗愈全世界所有的冲突。让这些能量持续地流经你的心轮，通过你的双手发送到所有的状况之中，持续这样的观想几分钟的时间。女神想要和平，和平终将到来。